乐就要了。今天我们人在台中，昨天我和队友一路杀下来，就是准备来参与这一场一年一度举办的虾拼大胃王。众多大胃王齐聚，他们主办单位每一年都会定期举办这个比赛。我以前是从来没有参加过，只有在网络上看过其他大胃王的影片，所以今天算是第一次报名这场比赛，蛮紧张又期待的。现在来隆重欢迎我的队友，号称台北吃虾小天后。我们上一次有一起参加必胜客的大胃王挑战，他说他最爱吃的就是泰国虾、河虾、皮皮虾、龙虾，吃虾之王。真的？那你有什么战机吗？其实没有诀窍，我只会用牙齿剥虾。嘴巴剥虾很厉害，吃到成精了。我们可以。好，那个你知道我的称号是什么吗？是什么？虾皮白金会员。虾皮白金会员，所以是。我们两个第一次一起参加这个泰国虾比赛，这一个月我们都有密集训练，钻研剥虾的技术。没错，希望今天可以顺利的完成这场比赛，保持平常心啦。真的，今天参与的选手每一位也都非常的厉害，很期待与大家一起吃爆泰国虾。耶、yeah! ！我台北白金会员。我们等一下就一起去参加开幕仪式吧。在出发之前，你问我怎么一直咳嗽？你为什么一直咳嗽？因为我是甲壳类动物。哦，甲壳类动物。在出发之前，大家可以先帮我们的影片按个赞，也可以追踪我的 IG 跟 FB 看更多生活动态哦。那它目前还没有网络社群，啊，走吧。进店门口就可以看见活力满满的泰国巨虾。这边从捷运文华高中站步行12分钟即可抵达，用餐座位区很宽敞。各位，我们现在来签挑战同意书啦！我们今天进货的泰国虾大概有180斤，平常的话是50斤左右。4倍哦！知道你们这些大胃王要来比赛，准备了特别多的泰国虾。哦，那老板怎么会想要举办这个比赛？很多客人都喜欢吃泰国虾，老板就觉得说办个一个小型的比赛，反应还蛮热烈的。今年已经举办第3届，因为我们有自己买泰国虾来练习，这样成本是不是很高？对，对，蛮高，从屏东直送过来的，让大家吃得开心啊，蛮开心的。对，吃到泰国虾。这就是一点要吃的，你的晚餐泰国虾的晚餐。你在闻什么？虾味。我要成为虾王。哇塞！好玩吗？还不错。那你对今天有信心吗？还好。加油加油！大家好，我是卢哥。很高兴啊，胖虎有来参加我们这个虾拼大胃王比赛。上一届我们那个丁丁他吃了两个人，他吃了28斤，是上届的这个记录。那第一次来比赛，希望他有非常好的成绩。谢谢。谢谢。业主来了，爱吃糖兄弟，大炮兄弟，排名二次方向4亿，我们的艾米，艾米，他们也是四代的一组。第四组是地头，因为我们稍微看一下我们比赛规则，虾头和虾身都要吃。计时开始喽！计时开始喽！来，先到了，下喽！先播了啊！
那虾头记得也要吃哦，虾头记得要吃哦。安安各位，我又来啦。比赛一开始呢，先来跟大家分享我们二次方那天的比赛战略。因为考量到泰国虾下锅后，等待虾子煮熟会需要花费一段等待时间，所以为了尽量维持一开始锅子内的温度，我和 Ivy 讨论之后决定，比赛一开始呢，只先下一部分的虾子，采取以最快速度就能吃到煮熟虾的这个方式。好，那我们现在把第一桶虾下完啦。比赛时间目前经过两分钟，那也因为一开始的熟虾非常的宝贵，所以一开始的时候我才会先吃了几只生虾。各位，现在我准备来打捞煮好的泰国巨虾啦。紧接着我们就来下第二桶虾啦，然后我们把热腾腾的泰国虾冷却一下，使用转转之术，在虾头是一定要给它吸爆的。目前比赛时间经过五分钟，我觉得这时候我和 Ivy 都有越来越上手的趋势。好，那紧接着继续来跟大家分享我们的战略。因为我们备赛的时候有发现到 Ivy 吃虾的速度非常的快，平均9秒就可以吃完一只了，所以我们讨论之后就决定由我来负责煮虾的部分，让 Ivy 可以专注的吃虾。接着带各位来看一下邻桌的战况。安安各位，欢迎回来！我现在正在打捞刚煮好的第二桶虾，倒入第三桶虾。不知不觉间，艾比就累积了一盘虾壳山呢。下虾补给中。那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大胖兄弟组的战况吧。每一组的战略都不同，他们是先把生虾的头跟身分离了以后，再分别丢下去煮熟的。大家都四十厘米哦，四十厘米，现在都在最近四十厘米哦，四十厘米哦，看起来快一千多米，这个大家都会。唯一素人组香水人生，他们的比赛位置是采取对坐的方式。比赛时间目前经过11分钟，我现在准备要开始打捞第四桶虾了。目前我们煮虾的速度平均是2分钟可以煮完一桶2斤的虾子。来，看我这边又加一桶，来。接下来使用我的师父教我的二甲流之术。那现在我们煮完第六桶虾了，准备倒入第七桶。芳香四溢了，这个焦小林这个战力真是非常的坚强啊！这个阿姨真的太强了，对吧？她个子小又瘦啊，胖子真的是长得漂亮之外，然后又瘦又直。谢谢。太厉害了！
上是我们的团队的老兵，哦，这两位都是我们的老兵接的第二天的老兵，第一天的老兵，好。那现在我和 Ivy 的进度目前吃到第五桶虾了，而豪辉吃这一组目前的进度是来到第六桶虾。接着我们来看一下爱吃糖兄弟组的战况吧。现在爱丽丝即将使出她的招牌甩头，回到 Ivy 芳香四溢这一组，不知道大家有没有闻到一股香香的味道呢？继续来开夹煮好的虾子，时间目前来到18分钟，我们开煮第七桶虾。现在带各位来看香水人生的这一组，他们看起来非常惬意，给我一种奇幻森林的感觉。豪慧吃这组呢，目前已经煮到第八桶虾了，非常的快速。我这边呢，持续补给煮好的泰国虾给 Ivy。目前比赛时间即将来到20分钟，每一位选手在比赛中进食的时候都有属于自己律动的方式。接下来时间30，九分。比赛时间经过21分钟，我们开煮第八桶虾。胖兄弟跟豪慧吃目前进度是各10桶，而我们这边呢是上到第9桶虾，情况稍微有一点危急。各位，我们持续吸爆虾头，那现在呢，我和 Ivy 也在持续的奋斗中，希望可以努力的追赶上其他组别的进度。加油！现在我开始打捞第八桶煮好的虾子，接着我们来清盘，时间来到24分钟。我们倒入第9桶虾子，掉下去了。有一天，有一群海底生物在考试，结果考着考着，老师就发现泰国虾居然作弊。哪里？他就问泰国虾说：“虾子，你抄谁的？”然后他就说：“我超棒的。”我们也超棒的。加油！世界很甜，因为有你。
噔噔噔噔噔。